大家好，老妹儿别怕，我是人啊，老妹儿。别玩惨了我，别玩惨了我。我是一名主播，接下来为大家喊一首麦。真别害怕，我真是人。然后喊首麦送给你们，希望你能够喜欢。特此鹿死神曲呢，没办法，大哥刷了100来万，要求的我必须得干，这钱必须得挣啊、哦！完了，给大家喊一首《一人两袖清风》送给大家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了。可以吧，行吧，一人我两袖清风，漫步在那烟雨中，空空空一空空，一切的往事化成风，满城那朦胧细雨，兰花洒下佳人去，高榜提名了天下许，花轿把那佳人娶，天配我才子佳人，千辛万苦进心门，空空空一空空，琵琶弹起了奏乐声，江山她美如画，得你便是得天下，你在我心是牵挂，谁若动你我杀天下，望着那整片山河地，王龙玉玺谁敢夺，空空空一空空，一切往事了化成风，满城那朦胧细雨，兰花洒下佳人举，高榜提名了天下许，花轿把那佳人举，君子他爱红颜，笑看了沧海和桑田，红颜陪伴似成仙，看到了一切人世间，转眼过30年，尝尽了所有苦与甜，空空空一空空，如何放下了帝王称，秋风它驱散落叶，没有你的世界，空空空一空空，望那东方的旭日升，曾经那点点滴滴，现在已随风飘去，如今我已离开你，我怎么也会再想你。我是基于美丽性感为一身的性感村姑25734，每天下午4点再给你无尽的开心和快乐。有喜欢的点点赞、转转发、评评论啥的啊！25734直播间是25734，每天下午4点听你不见不散。别害怕啊！哎，拜拜。